风哎、欸，可是风很小啊。范老师，拍个照。啊。你真凶哎。你怎么凶啊？哎呀，两地啊，抓包啊，抓到你，还是凶啊？你怎么凶？好了，好了，来了，来打我嘞！要讲老师啊，讲摆就好了。哎，就这样嘞，我来了。钓鱼就好了啦。好，好，来了。真的？没啦，谢谢。为什么？为什么是这个开始做？哎呀，拍谁嘞？是的啊，你应该。有了哦，呵呵，不会哦，真强大，
对啊，无听吼，对啊，昨天还未少嘞咧。骑去山西就较稳啦。
天电话就上了，吹北风了，应该开始会慢慢有北风，应该就会有机会有钓到乌鱼的感觉。不过现在到时候吹北风，这边应该不好过，应该要去北极。大家很多人在钓沙梭。OK， 今天的钓友就到此结束啦，我们下回再见啦，拜拜。